啊，你要倒？啊，我去台湾民政府上课。啊，报纸前两天啊，讲迄个公站什么省政府，迄是不是恁？哎呦，迄是拢唔捌你诶！迄报纸写较大批美国台湾政府，迄根本都跟我们完全不一样。迄是一个台独组织，而不是我们台湾民政府。台湾民政府，什么叫台湾民政府？你是讲这个名要改做台湾国，还是台湾临时政府、台湾人民政府，可不可以？答案是不可以。除了台湾民政府，英语叫做台湾 Civil Government， 这是按照战争法。他们讲台湾人真可怜，过去唔捌什么叫战争法，因为台湾人从以前到今嘛呢，拢属于很弱小的民族啊，民众啊，拢红怕，红通敌。你那边什么叫做战争法？原来战争也有法律呢。咱今仔台湾人很多的无奈，都是爱靠啥？用法律来保护咱家己。啥呐？台湾民政府2006年十月二日会当控告美国总统。美国国务院、美国国防部，咱控告以后，这个台湾民政府才有开始有成立。美国者因为判决以后，咱实在是打赢这个官司，但是中华民国的政府的这个新闻媒体拢讲咱打输。原因是真简单啊，我若甲你讲，因英语看无，你要相信无？最高法呢，伊讲 deny， 啊，就看伊编辑点，啊 ，deny 写一个驳回 ，no， 在美国司法体制里面，所谓的 deny， 不是叫做 reject， 不是讲真正叫做驳回，这 deny 是美国的官司内底啊，有当啊，你原告还没有准备好，这个法呢就甲你讲，安尼好，稍等咧。等待后面你准备好了以后，我们法院再来审理。当然，咱因为美国要求4000名的训练特别完成啊，所以咱伫9月13号到9月26号，我们邀请当年2006年10月24号替台湾民政府控告美国的那个律师。叫做 Charles Kemp， 这个 Charles Kemp 因为这个案在美国就变得足有名的，变作美国律师界来的叫做 Super Attorney， 就是很超级的律师。因为咱这个案，因为9月13日开始呢，美国的司法部你听清楚，美国的司法部最高检察总署。的前副检察总长要来访问台湾民政府，代表司法部，因为司法人员是终身职。过来国务院的律师，在2010年、2013年连续两届替咱台湾民政府办记者会、甲酒会，迄个律师嘛是。D.C. 非常有名，因即摆嘛是派因要来访问台湾民政府，所以9月份咱足闹热嘞。啊，你拢真未歹啊，好运啊！你们赶得上这个热闹，所以9月份呢，咱有5场全国性的大演讲。9月17号，咱伫世贸国际会议厅。啊，咱这边要演讲吼，咱个特别吼，请21个人的管弦乐队，有指挥的。啊，先6点半开始表演，7点半，以及5个律师再上台。上台要讲啥，我唔知呀。但是，因要来以前，我们在报纸上我们会刊登。这边是有史以来司法部最高层级，
因为美国是三权分立，立法、司法、行政。啊，这个司法，那要讲这个最高检察总署，诶，副检察总长啊，那以这个职位，伫这个行政机关来讲，类似于副总统迄级别。啊，所以呢，伊要来，啥要来？因为最近你个注意看，整个亚洲的局势变了很多。我当个过去讲，上个主要的原因是咱台湾民政府2006年10月24号去控告美国总统成功，咱逼个美国政府、美国总统，你没有面对这个问题不行。咱虽然电视世界在讲咱战败，我你美国战败，但是你美国要负责任咩？后者旧金山和平条，你敢叫人签签的，啊，你点点？战败有战败人的权利呢。当年的琉球人民，你美国佮占领，1945年4月7日开始佮占领，然后佮1952年4月28号就这样和平条约生效。哎，啊，你美国拢点点，那会使点点呢？你将琉球的人，伊要出国，你拢发旅行证件给伊 ，travel document。啊，什么台湾人都爱提伊中华民国的护照？这不对耶。但是以前的台湾人啊，没要计较。台湾人都逆来顺受啦，叫你交税金哦，你就赶紧去拼，交给伊；叫你来做兵哦，你就赶紧去做兵，啊，不会给你还嘛。你要看最近美国连续发布6部的影片，其中啊，上个有名就会照那个一个中国政策 ，One China Policy。这批一个出来，我跟你讲，所有台湾任何的派别，拢总都了了，死了了。这次恁有看过，请你举手。安尼尔哦，啊来，这恁无看，绝对无算国际班呐。我给恁看一个中国政策，先给恁看一个中国，来，认真看哈。Many professors, researchers, think tank scholars, academics, and even members of Congress are confused about the subject of China. Some people who profess to have thorough knowledge of this entire matter are quite vehement in claiming that there are two Chinas. We are forced to ask, why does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insist on saying that there is only one China?Let's go back to the year of 2004, testifying before the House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Committee on April 21st, 2004, Assistant Secretary of State for East Asian and Pacific Affairs, James Kelly, was asked to explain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for the One China policy. He was unable to do so. Unfortunately, from 2004 to the present,No U.S. State Department officials have offered any further detailed remarks on this important issue. This is very puzzling to many people. In fact, the U.S. executive branch's insistence on one China can only be explained by reference to a branch of international law, which is largely unknown to most civilians. That is, the laws of war and their subset, the laws of occupation.With no knowledge of this branch of law, most persons assume that the dispute over two Chinas arose due to the Chinese Civil War of the 1940s. However, this conceptualization of the subject is in error. More accurately, the Taiwan question must be understood as an issue left over from World War II in the Pacific. Looking back at the history of World War II,Many of the so-called China experts seem to acquiesce to the idea that Chiang Kai-shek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could define the significance of the October 25th, 1945 Japanese surrender ceremonies in Taiwan any way he wanted. At those ceremonies, CKS military officers sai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Taiwan now belonged to China and proclaimed
Taiwan Retrocession Day. Under the laws of war, however, which include the Geneva Conventions, Hague Conventions, and other established international precedent, such an explanation is impossible. The surrender ceremonies only mark the beginning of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The conqueror has the right and indeed the obligation to conduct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conquered territory, to delineate any transfer of territorial sovereignty. A formal peace treaty is necessary. All military attacks, or at least 99.5% against Taiwan in the World War II period, were made by U.S. military forces. But General MacArthur delegated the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occupation to the Chinese nationalists under CKS. Japanese sovereignty continued after October 1945. Since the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did not come into effect until April 28, 1952. Notably, the SFPT designates the USA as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With the above information, we can quickly make three important observations. First, beginning October 25, 1945, the ROC was only exercising delegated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Second, in December 1949, when the ROC moved its central government to occupied Taiwan, it was moving outside of Chinese national territory. Third, with the coming into force of the peace treaty in 1952, the Allies have disbanded. However, the United States, i.e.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has assented tacitly or otherwise to pre-existing arrangements for continuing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In other words, the ROC is serving as a proxy occupation force for the USA, in addition to maintaining its status as a government in exile. At this point, two questions may be asked. Number one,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ROC? Number two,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PRC? In fact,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has never recognized the forcible incorporation of Taiwan into the territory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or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Hence, the answer to these two questions should be very clear. Relevant documentation is as follows. Taiwan is not part of the ROC. In the case of Shung versus Rogers, D.C. Circuit, October 6, 1959, quoting from official pronouncements of the Department of State, the judges held that the provisional capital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has been at Taipei, Taiwan since December 1949. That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exercises authority over the islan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Formosa has not been transferred to China, and that Formosa is not a part of China as a country, at least not as yet, and not until and unless appropriate treaties are hereafter entered into. Formosa may be said to be a territory or an area occupied and administered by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but it is not officially recognized as being a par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Taiwan is not part of the PRC. In the Congressional Research Service report, China-Taiwan, Evolution of the One China Policy, dated July 9, 2007, the following points were made. 1. The United States did not explicitly state the sovereign status of Taiwan in the three U.S. PRC joint communiques of 1972, 1979, and 1982. 2. The United States acknowledged the One China position of both sides of the Taiwan Strait. 3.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he PRC's sovereignty over Taiwan. 4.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aiwan as a sovereign country. And 5.
U.S. policy has considered Taiwan's status as undetermined. In conclusion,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founded October 1, 1949 in Beijing, is the sole legitimate government of China. Taiwan does not belong to China, nor is it an independent entity. Taiwan is an occupied territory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Does this mean that Taiwan belongs to the United States? The answer is no. Taiwan's legal status is a type of quasi-USA trusteeship under military government within the U.S. Insular Law Framework. Hopefully, U.S. executive branch officials can be more precise in explaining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behind the One China policy in the near future. 要注意哦，在制作单位链后面哦，重点是这啦哈，你看哦，中央情报的新闻博物馆打横哇，你看拢官方的，这个上个要紧，你看 USMGTW。美国军事政府台湾，你有看哦？好，你若要看这个影片，在咱台湾民政府官网内底有。这个影片一个出，有真济同志摕这个影片去国安局，中华民国国安局，去中华民国警察局，拢总非常震惊。伊讲安尼边讲啊，这个组织台湾民政府这个组织是完全正确，所以我伫这个所在啊，甲咱的同志讲，咱2004年到今日，超10年啊呢，但是我们从来没有改变呢。拄啊开始的时阵。外口足侪人伫讲嘛，我从来不回应，我哪会不回应？因为我研究，我足清楚的。我感觉遐个人，敢那幼稚园还要不如，啊！一个大人甲遐幼稚园的，你冤家要冤什么家？所以我根本上我拢歪插面，渐渐，到即马来，可以证明讲我们台湾民政府这个论述。是绝对正确，而且美国以后还是即马，拢会开始照这个政策来行。咦，安尼那拢无反应哈？一只变鬼波呢？哎，红马甲要死，啊无安怎呢？啊，这阿扁讲的红马也未死啊啦。我是吼。家己感觉讲，啊，这人无，像无地铁，他们没有念战争法，没有念国际，干那普通的国际法，为了解释台湾地位啊，干那让该税40%，该税干落尾啊哦，哎，谁，唔知要谁的啊，中，为这个影片，我相信蔡英文伊嘛看有到啊啦。伊讲台湾就是中华民国，唔丢去啊嘛，你有看无？啊，中华民国就是台湾嘛，唔丢去啊嘛。台湾既不是中华民国，台湾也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是不是台湾是美国的一部分？都有人讲美属啦，这个也不对啊。那影片给他讲足清楚的哦。伊讲这个是不是美国的一部分 ？No。只不过是美国的占领区，即马一件影片，佮很主席为止啊，做出来六地，上新的迄地是讲台湾人民做兵。我会记得我拄啊开始伫咱遮哩上课的时阵，甲咱的同心讲，免做兵，大家目睭拢怪怪，还有可能免做兵？哎，即马人美国家己翕出来，电视内底。讲得非常清楚了，不用当兵啊，当兵是违反战争法。我们可以把中华民国的领导人送去国际法庭，但是咱现在是结点点，像那结点点，我们要接掌政权。
等啊政权予咱摕到，我们布置好了以后，遐拢走未去啦。即摆你讲咱的歹话嘛，无要紧，予伊记，叫伊看伊偌欢喜。你叫伊讲，继续讲，因为即摆网络啊很厉害哦。留你若讲吼，凡走过啊，必留下痕迹。伊伫网络甲咱骂的，你免甲呼掉，伊要呼掉嘛袂呼啊啦。死狗，即个网络拢总提出来，再来清算。所以你唔免，伊来甲你骂，去甲回应，唔免。啊，你做伫遐哩吼，有人前迄一天吼，前台南市市长啊柯天材，即卖立法委员来咱遐上课，上课煞，因为你知影咱即卖最近是遐个职前训练嘛，咱国语高级班毕业以后。大概要整两个月以后，我们会有法理点招。法理点招就是我先讲课天才啦。上课结束了，伊家机会边，秘书长我跟你头讲，恁家内底要阁有国民党、民进党，也要不要伫内底哦？一到时间要搞的时候，也给你破坏啊！我甲你讲哈，没有关系，因为美国当局甲咱讲。我们一切台湾民众的一切都是公开的，咱含上课都现场实况转播，为第一期甲即马超一百期啊啦，没有一期我们漏掉，咱拢公开。所以甲即马为止，有任何中华民国当局来找你的麻烦无？没有。咱开始咧发车牌，恁国技班毕业，恁有资格让请车牌啊？挂两块车牌是美国给咱规定的，一块红的，一块白，白是中华民国迄块车牌。但是即卖呢，中华民国的警政署啊，写一条公文给咱呐，伊讲拜托诶，小参详诶，你卖红牌挂头前，白牌挂下骹啦，伊讲甲倒并啦，白牌挂顶冠，红牌挂下骹啦。我奇怪，你到底想啥？我若想拢无呢？我红牌较大呢，唔是白牌呢，所以你甲看，这个警政单位啊，因伫顶礼拜拢看这片一个中国政策，看起来拢惊一条啦，马上拢喊起来啦，伊讲咱这看看呢，发落所谓警察单位，以后台湾民政府的事情要处理啊，要非常谨慎处理，我你这样就对了。咱唔捌甲所谓东西，唔捌甲你讲要募款，没有。来，我问你，你哪当老实讲不要紧？咱有向你募一毛钱的款无？还是一毛钱以上的款？哪有甲你募款的，请你举手。啊，哪无甲你募款的，请你举手。我你来看嘛，你家己啷看？咱无募款的，啊，你感觉真奇怪，咱钱要为倒来？我家己当甲你比安尼啦。什么人够赢？上够赢？那这谁先呢？什么人够赢？对哇，咱呐、啊，啊，有人讲你，名是我的无，是我错的啦。但你今日来这上课，我就是你，你就是我，咱够赢美国，对不对？对。我们够赢啦，所以这边律师拿来。啊，是美国的最高检察署的法官来，您都会当个问讲，到底迄个案什么人告赢？也甲你讲啊，足清楚的。安尼后摆这周边这戆人啊，都要未讲吼，你要来上课啊，佮甲你吐槽啦，啊，甲你行径啦，甲你讲一寡奇奇怪怪的话。台湾人68年的教育彻底成功，我甲你讲。中国人的教育彻底成功呢，18%就是伊要过伊的条卡嘛，互你领18%，你就袂记咧嘛。但是我讲台湾人即款个性爱改，爱钱惊死，爱做官，爱做官是真好。你做台湾民政府的官员，你是要替百姓设想，要替老百姓设想，所以你才来台湾民政府来当官嘛。但是你要记得哦，
你在台湾民进党当官员的时阵，你如果贪污会怎么样？什么鞭刑？贪污死刑？没有第二个考虑哦，听好清楚哦。十八岁以上的查甫查某，政府拢给你一栋厝，当然你的爸母爱看你，若超过两栋，安尼无爱给你。你有几个囡仔，给你几间厝，一人一间。你有职业，你的薪水又特别高，你要贪污要创啥？没有必要贪污了。阿拜公务人员，很主席，中华民国公务人员差不多20几万了，民政府可能会把它降到差不多剩下一半。但是各位，你一定爱将电脑爱学会晓。咱民政府，毛你家己教电脑，礼拜一到礼拜四，一拜三天，赶快来带一只。阿伟讲吼，阿我到外口，你去外口去学，外边做你去学。拢学袂晓啦，即马学诶吼，学了，等于困一日过来都袂记咧。我甲你讲实在，我袂甲你，我袂甲你讲。你人家是无共款呢，强迫你坐在这里，大概会晓个别指导，一日讲，两个讲安尼，一日讲，大概你会晓为止。所以咱现主席甲即马为止训练的超过20个，拢个别指导，即马变做大家拢会晓点啦。这就是要让这年纪稍微较大一丝啊的人可以用，因为后摆是拢电脑的时代。台湾民政府整个的过程是爱国行，第一，初级班3天2夜；第二个叫做高级班3天2夜。高级班毕业，你有一个结业证书会发给你。过一两个月以后，你有一个法理典章。这个法理典章就是讲，要问你是不是愿意做台湾民政府的官员？你做这个民政府的官员是终身职，听清楚，是终身职。后摆我们执政以后啊，的公务人员，我们可能规定65岁都要退休，但是只有这个前面的革命先行者在做够位啦。你们可以做家你不爱做为止，欢喜为止就对了。第四个叫做职务典章，这个时阵职务典章有5种：第一，郡守，好起。什么叫郡守？全台湾分做50个郡，每一个郡差不多50万到60万，无选举啦。民政府拄啊开始叫做郡属政府。军属政府多开始无选举，你捌读过嘛？哈，军政、训政、宪政嘛。我们一直接掌政权，马上是进入军政时期。我们会不会有戒严法？不会，我们会有另一个法律，叫做《社会秩序保护法》。因为现在很主席无涉及讲用戒严啦，用社会特殊保护法。然后。你一旦搁参加这个职务典章的时阵啊，有郡守，啊，你一旦做参议员、众议员，啊，是做政治局、事务局，或者是最后一个就是黑熊部队，哎，不看到部队有人还路呢，是不是叫我去见见 ？No， 这是要把你派去海巡署、警察单位、国安局、调查局做啥？做督导。你不要小看督导哦，权力很大哦。如果局长不听话，当场撤换。你问遐，若讲警察局，你局长歪听话，当场甲撤换。你问遐副局长还是下骹遮个迄一般的警察人员，恁啥物人要做局长？可能有的人想真正假，伊若举手，你就讲好，啊就是你，你这今天当局长。啊，报给中央，他就是局长。所以你说局长会不听你的话吗？不会。你手上有人事权，同时呢，你有监督权，啊，还有财政权。所以咱唔免讲都爱提醒，所以各位，一个哩，我们是
革命先行者，我们绝对不会叫你去当革命先烈。革命什么叫革命先烈？死去了啦，无效啦，死去给你摆那无效像假的啦，那不是那去占那个新政府，那就是打算要让人去做革命先烈啊，占说占新政府这样就可以宣布执政啊，啊，如果去占的话你也宣布执政呢，那那么狂我想不到，那领导都什么人，都是美国人，那相片有吗？这是正常，拢总美国的美国籍，虽然是表面是台湾人，这实际上拢是美国籍。啊，带一堆一大堆的，一百几个戆台湾人对你去。我跟你讲哦，你安尼讲，即马变作安那，警政单位开始一个一个去甲调查。你唔相信？迄一百六十个，即马警察一个一个去出来甲拜访。不管你住伫底，啥物住伫宜兰、住伫高雄，拢去甲你拜访，甲你做起来。化掠就是总掠啦。你想看卖啊？中华民国，你想选举呢？迄个学运啊，学运的第四天，迄个是5月13号嘛。第四天的时阵，有人在问讲：啊，你台湾民政府为什么都不动？咱要叮当以前，咱坦白讲，咱顶管有顶头上司 USMGTW 了，咱那个请教啊，哎，我们是不是可不可以出来表示意见？伊讲恁伫表示什么意见？他提出三件事情：第一，中华民国是不是民主国家？是不是拢用选举的？是不是？有去投票的举手，捞起来，捞起来，捞起来，举手。你若无举手，真正去投票，你巴肚疼。我先来讲哦，你拢有去投票，对不对？所以你若感觉讲中华民国总统无好，爱用什么方法？罢免嘛，你拢读过嘛？噶唔是？所以美国讲你个罢免嘛，啊，咱即话讲吼，啊，罢免的门槛遐尼啊悬未行，啊，你的代志嘛，法律是恁家己定的啦。啊！你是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恁家己去订的嘛？啊！你免家己负责吗？好，讲到真啊，偏啊懵嘞。我是无去投来的，但是在座拢去投啊。我说恁蛮爱负责任啦。啊，我嘛唔知，你讲你唔知，好啦，你即嘛知啊？我甲你讲，哈，你有投无投？我投啥物人，迄帮无管啦。你有去登迄个票？你登迄个票足戆的，你登一票了偌济，你知无？230块啦，30块，政党50，个人30，啊，政党50，一个连续4年都200块，佮加30块，算230。全世界无即款的制度啦，讲台湾人啊，登一个票你了230块呢，无互你行路工就已经参加要害啊！啊，台湾人知袂？拢唔知啊！所以你甲民进党讲，卖起来算，伊讲。卖算哦，国民党拢调了了。内底迄句话就是讲哦，我若无算哦，我就无迄30块啦。看不是，蔡英文顶回算了偌济，709万票，看不是，乘以3啊，不609万啊，30块都要1.8亿啦，跌落去烧烧的。你台湾讲营养午餐的无够，你若买铁串吼，营养午餐。我看他讲第一个理由，第二个理由，伊甲问啦，那些学运的人士的背景是什么？你知道吗？我哪会知？哦，伊讲迄个林非凡啊，什么啊做啊陈伟霆啦，遐五个啦，伊讲五个，美国讲五个，伊讲这五个，你敢查他的背景？是小英基金会在那里领薪水的人，后面就是民进党在控制。他说你台湾民政府那是中华民国的事情，你要插不要去理他们。第三点，他说美国，如果在美国你好大学生，你如果去霸占国会看看，绝对开枪。
因为一直在制度嘛，怎么可以去霸占国会呢？我有当想想哈，我有当和美国的讲的时候，也可以得到很多。虽然我对法律就歹嘞，但有当时我嘛是68年的国民党迄教育哈，嘛是花偏去呢。我那既然也偏去，我相信恁在座拢同款呐。啊，我听话，我就恍然大悟，啊，安尼我知影，我们就按兵不动。事实上，到落尾啊，遐学院的人啦，唔知咩落台，你敢未感觉？敢唔是？所以你甲看，讲新政府去讲，哈，遐占，你要占什么意思？遐内底都无人啊，你占。迄个咱的官网的第一有一篇文章写啥？谎言、无知、假政府。哦，迄是美国人，迄美国的台侨写，写甲真好。恁等下去甲你看嘛。那今日伫即个所在，伫受即个高级班啊，因为真歹势就是讲最近的初级班甲高级班连续，因为咱即马伫执行训练，咱有七级的执行训练，每一摆拢差不多300几个，你有看吼？但你有注意一点无？来上课拢甲咱学落啥啦？遐人拢穿啥？西装。你有注意看？咱今日你高级班毕业，恁等于恁家要去买一套乌色的西装。恁买不买？恁知无？哎，对，我对家乐福，但是我先来讲，我无投资家乐福啊。恁能继续讲，我咧替家乐福做广告。家乐福上上啦，啊，迄个上盖济啦，一束2000几块，3000块尔。本来咱是有叫人来做。但是叫人来做吼，加减可别做100书内底，有2书3书会出代志。有个人好些的时候，但是穿起来讲穿个出底，啊、哦，迄个失误嘛。啊，所以呢，就为着不要困扰，啊，佮有人会向误解，就是讲，哎，你是民政府去趁钱。我讲你若讲民政府敢趁这款钱，一定枪毙的。我先跟你讲，伊叫贪污啊。所以呢，罗伯啊，即嘛是为他2-3个月一来，咱拢甲高级班讲，你们回去一定要买一套黑色西装。之前训练点招的时候，你要穿黑色西装。啊，那无拍摄，我们不接受你的点招。啊，咱即摆呢，今日已经高级班毕业啊，结业啊，恁有资格会当参加8月12号到16号，但是无没有几个名额的啦，大概只有剩下2-3个名额。买日本，啊，咱这边买日本创啥？买去种树啊，啊，买去靖国神社。要奇怪呢，啊，要种树啊，走去日本去种树啊，无唔对，因为3月11号，顶去年3月10号，迄、那个海啸啊，兹妈咪啊，将这个日本啊伤害得很严重。咱甲日本讲，我们愿意去种树啊，树苗我们自己买啊。哇，日本人感动噶，日本人安怎讲？过去，阮日本人去台湾统治，但是今日变作台湾人来日本统治啊！你甲种树啊，即马一丛树啊，你爱家己买1000块日币，300块，你会好啦？安怎讲会好？你买1000块的树啊，日本人爱家己顾一世人呢。啊，惊你的树啊去枯萎，还是去死去？因为你种了后呢，你有种，你一个。白啊！啊，写你的名，甲插伫边啊呢。伊惊你，惊惊孙孙去看，讲啊，阮阿公去将来对走一道。所以你也好啦，我无甲你骗啦，你开1000块，伊甲你过一世人啦。我甲你讲吼，我们连续3年要去。啊，所以即马为一块足大地土地给咱去种。你即马剩2个或3个名额，你若要去的，会讲甲迄个啊，做中央办公厅报名。38000，因为啥呢？38000，因为吼，咱要去，咱是代表民政的官员，拢爱穿制服。你若食薰的吼，上好，等下薰戒掉，戒掉以后再去。因为啊，我袂去日本，你袂当了食酒，因为咱的形象底下吼非常的好。你唔相信？你伫今日街咯，台湾民政出嚟吼，大家拢甲你拍手，日本人哦。排队给你拍手，你要相信吗？
迄、那个导游哈，导游伊甲安怎讲呢？我即摆因为无啥时间啦，我先简单甲你讲一下。导游伊讲吼，伊做导游四五十年的导游啊啦，唔捌看到日本人对台湾人遮尔啊尊敬诶。尤其是靖国神社去参拜时哦，真正遐啊本来是靠卡呢，啊徛伫两边拍手呢。明年再回来，明年再回来。那种影片你通去看。咱台湾民政府，我认为讲这个形象有做出来。你后摆你来点赞的时候，你若穿这吼，你都你若讲坐高铁还是坐车，要坐计程车的时候哦，一看到你，伊就跟你讲台湾民政府。伊哪讲呢？吼、哦，台湾民政府看起来大拢足清气的，所以。咱台湾民政府这个品牌有做出来，四千个，我们只有剩下您这边这期哈有百几个，啊，所以本来是欠八百个，八百个欠搁减百几个，剩六百多，所以即马开始呢，我们要开始挑人，袂当讲青青菜菜，你要来报名，我都要甲你收，我要有智慧、有读卡的，才要甲你收。因为九月份以后，整个台湾、整个亚洲局势会有彻底的变化。我知道老师已经来了，我时间到，明仔再跟您各上课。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同心下课休困十分钟，各位同心下课休息十分钟，谢谢。